仔戏国宝杨丽花睽违16年强势回归，将在台视新推出的新戏《忠孝节义》当中亲自演出。而且呢，她的弟子陈雅兰透露说，杨丽花真的是非常的敬业哦。在拍摄新戏的时候，马匹一度很不受控，还让杨丽花意外的坠马。但是呢，她没有喊卡，还坚持拍完整场戏，也让大家看到了杨丽花的敬业精神。 有一名叫听英的大夫，百姓拢称呼伊听神医。饰演神医陈英，歌仔戏国宝杨丽花在剧中发挥实力。这一幕幕灰头土脸的模样，让粉丝看了超心疼。国宝杨丽花相隔16年回归电视荧光幕，不仅身兼台视新戏《忠孝节义》的主演和总制作，为了剧情需求，杨丽花还亲自上阵骑马，结果马匹却不受控，让她意外坠马，但拍戏现场却没因此中断。杨阿姨被马摔下来，然后我们就大家跑过去，然后就导演跟我就说不要拍了，不要拍了。结果杨阿姨拍拍屁股说：“为什么不要拍？继续啊！”敬业精神让其他歌仔戏后辈直呼国宝就是国宝。为了让观众重温歌仔戏的独有魅力，杨丽花不只对剧本创作才高规格要求，就连台词音效也很讲究。是发生什么代志？你哪会在哭咧？我迄句我阁补较紧张咧啦。就是一定要押韵但是你唱出来的时候，你要简单易懂，然后还要让它刻骨铭心。为了歌仔戏的传承，杨丽花和爱徒陈雅兰卯足全力，以新戏《忠孝节义》和观众见面，期盼能再掀起歌仔戏风潮。记者综合报道。